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有人说，人生就是一场看不见终点的奔跑。确实，人这一生忙忙碌碌，却很少时间为自己按下暂停键休息。我们总以为岁月漫长，还有大把的时间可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。可是时间如指尖流沙，弹指一挥间，小半生已过。但好在，无论前半生过得如何，无论经历多少繁华和落寞，终将成为时间的过客。余生不长，有些事就不必太在乎。你该学会富养自己，努力为自己而活了。今天，竹子将和大家分享的是，真正聪明的人都会这样富养自己。我们每个人终其一生都走在修行的路上，这短短的几十年光阴，富养自己就是最好的修行。富养自己很平常，也很简单，让我们在寻常日子里做好这五件事。读书，富养灵魂。曾国藩说过，人之气质本难改变，唯读书可以变其气质。浸透书香的人，谈吐优雅，脸上自然生出灵气和静气。读书就像是一次旅行，在作者笔下窥探世间百态，人情冷暖。书籍可以陪伴我们度过生命中的每个高峰，每个低谷。苏轼一生处于朝廷矛盾中，屡遭贬谪，屡受打击，但多年的颠沛流离并没有将他摧垮。他在遭受折贬的日子里，读书、抄书、写诗，实现了人生的超越。定风波写道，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何妨吟啸且徐行，竹杖芒鞋轻胜马，谁怕，一蓑烟雨任平生。读书并不能在一时之间给人带来财富，但是读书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思维，当思维变了，人生一定会跟着改变。读书或许不会在短时间之内带给一个人命运上的突破，但是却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气质，甚至改变一个人的骨相。所谓读书，如何读才能达到改变气质、丰富灵魂的目的呢？需要注意两点。一书不进，不读新书。读书是一个枯燥的事情，很多人觉得不那么感兴趣的书，看了几页就会放在那里，永远不读了。但是，不感兴趣的书并不代表没有价值和意义的书。如果因此就把这一本书搁浅，那么对于自己的人生来说就是一种浪费。所以要养成一本书不读完，坚决不读下一本书的习惯，这样无论什么样的书都能完全的通读，彻底的吸取其中的知识与内涵，这才是读书的重要方式。而且有的人读书，今天看这一本，明天看那一本，这样读书很难有一个通透的感悟。读书必须要沉浸于其中，才能从其中获得最具有价值的东西。三天打鱼两天晒网，这样的读书方式只是打发时间。不读肤浅之书，既然读书，那就要读足够经典，足够有内涵，才能从骨子里面改变一个人的气质。它灌溉的是一个人的灵魂，丰富的是一个人的思想。这是一个颜值当道的时代，很多人追求的都是外在的颜值，希望用其他的方式来达到颜值的完美。其实很多人所忽略了，人生最美的外表是自己高贵的气质，而这一切皆从书中来。书中自有颜如玉，书中自有黄金屋，这是《劝学篇》中的一句话，说明的也是读书对于人生最重要的影响和道理。运动，富养身体。最好的养生是坚持运动，容貌是天生的，身体却要靠后天的锻炼。君怡今年50多岁了，住在乡下，她每天早上6点就起来，一个人慢跑到山上，绕着山道跑一圈，然后又接一桶山泉水回家做早餐。傍晚太阳落山，君怡依旧绕着山慢跑一圈，就这样坚持了10多年，整个人看起来很年轻，爬楼梯都不喘气。我问她为什么这么爱运动，她答，年轻时生过一场大病，惜命怕死，每天运动才能让内心更踏实一点。
诸病源后论中说，运动骨血则气强，喜欢运动的人身体都不会差到哪儿去，也许不会有立竿见影的效果，却能在日复一日的坚持中收获与众不同的人生。被称为世纪老人的冰心，小时候体弱多病，所以格外重视健康。平日里他喜欢散步，还常常登山游玩，到了晚年仍进行适合自己身体状况的锻炼。冰心85岁高龄时还有余力撰写长篇回忆录，人生一世，身体健康永远排在第一位。运动虽不能增加生命的次数，但拓展生命的宽度，延续生命的长度。旅行富养阅历。看过一个广告文案，你写方案时，阿拉斯加的鲟鱼正跃出水面，你看报表时，魅力雪山的金丝猴刚好爬上树尖，你挤地铁时，西藏的山鹰一直盘旋云端。因为有梦，所以勇敢出发，选择出发，便只顾风雨兼程。人生就像一场旅行，走过的路成为背后的风景，若此刻停留，将会错过更好的风景。张小燕说，要么旅行，要么读书，身体和灵魂必须有一个在路上。有时我们选择改变，前往另一个地方，感受另一种人生，在一个陌生的环境发现一种久违的感动。旅行让我们走出眼前的琐碎，抵达诗和远方，找到人生的真谛。世界很美好，值得去看看。每一次出发都在丰富生命的履历，每一次回归都是喜悦与充实。不争富养格局。有时候不争是一种智慧。有一次，小赵和朋友出去旅行，住在一个青年旅社中，他们是凌晨3点的飞机，半夜起来赶去机场。这个青年旅社位于一个小区里，出去时需要保安开门，结果保安出来说要交2元的开门费。小赵一听这话就很生气，开个门什么时候要交费了？半夜2点，四处漆黑，所有人都在熟睡中，小赵差点和保安吵了起来。朋友立马拿出2元交给保安，说了句谢谢，就拉着小赵赶紧走。后来小赵问他为什么交钱，他说大半夜的，我们两个女生跟他吵什么，不过是2元钱，若是出了意外，人生地不熟，恐怕会惹来更多事。小赵恍然大悟，2元钱是小事，耽误了行程恐怕要多花几千元。为人处事眼光要放长远，不必拘泥一时琐事。老子曰，夫唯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辩论的最高境界是不辩。杨绛曾翻译过英国诗人兰德的诗，我和谁都不争，和谁争我都不屑，我爱大自然，其次就是艺术，我双手烤着生命之火取暖，火萎了我也准备走了。这首诗也可以看作是他一生的写照。在这熙来攘往的人间，有多少人想尽办法要出人头地，而杨绛身上始终有一种温和淡雅的气质，与世无争。尽管一生挫折，他却始终坚守内心，只管做好自己的事。他读书写作，翻译治学，只为因为性之所至，放下无谓的争辩，理解他人的立场，看自己的风景，走自己的路。唯有如此，才能舒展自己的胸怀，提升自己的格局。独处富养境界。百年孤独有一句话，人生终究是一个人的旅行，独处是一种修行，是一种境界。年轻的时候喜欢扎堆儿，以为认识人越多成功的机会越大，随着年岁增长才懂得，独处最美，沉默是金。法国作家马德说，人的灵魂只有在独处中才能洞见自身的明澈，才能盛享到生命的蓬勃。每个人终其一生都在寻找真正的自己，独处时做自己真正喜欢的事情，比如读书、看电影、浇花，关起门来生活，把所有烦恼挡在门外。独处是一个人的清欢，那些忙里偷闲的时光看似平淡，其实充实。其实随着年龄增长，越来越明白那句老话，
一生中陪伴你时间最长的人，不是父母，不是爱人，而是自己。那些你曾以为最重要的父母、爱人、孩子，都会随着时间渐行渐远，然后在某一天里，剩你独自前行。人这一生终究要活成自己，所以不要害怕。当你学会富养自己，去享受人生，最好的生活才刚刚开始。学会富养自己，才是后半生最好的修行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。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竹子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